晦气星的出现，就可能让你画地自限，导致损财失利。属蛇的朋友今年运势提升了很多，天喜和太阳星的照耀，常常有喜事发生，保持心情愉悦，就能吸引更多的好人好事来到身边。遇到难题的时候，你能够转变思维，正面思考，勇于解决问题。但是晦气星的出现，就可能让你画地自限，导致损财失利。今年不要抱作太大的期望，保持一个开放的心，多学习，多进修，就会有所突破。你能力出众，在事业和生活都能够独当一面。单身的朋友人气暴增，有不少的追求者，尝试放开刻板的想法，就会有机会展开新的恋情。恋爱中或已婚的朋友感情升温，适合在今年筹备喜事。建议你佩戴奇观异彩的项链，热情洋溢的手链，或摆放贵人如云，让你提升魅力，有所突破。如想从个人的八字和家居的风水来了解自己的运势，欢迎参加一年一度的生肖与风水讲座，掌握先机，创造成功的机遇。